大家问千万字，逐工要和大家做伙来捌一日。咱较早捌听老一辈讲，臭蛋一世人捡角，意思就是叫人唔通碰风，唔通臭蛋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日，咱同齐来看到这台做捡可以捡第4条。捡就是将物件为涂骹摕起来，像讲捡石头、捡粪扫，嘛会当讲是找到人失盗的物件，像讲捡到钱、捡到手表啊。另外，捡嘛有征收募集的意思，像讲捡西啊、捡水。啊，若收资源回收的人，古早讲是捡字纸。另外，捡钱嘛有寄付捐地意思。古早做善事、三伯讲是替人捡囡仔，嘛有人讲是捡囝母。啊，若现代讲模仿，过去讲是学样，嘛有人讲捡样。画人的影，古早讲是捡小影。物件了得，咱讲是捡着无。另外，这个捡嘛有彩买意思，像讲捡过。另外嘛有万分的意思，像讲捡分。带大家做伙来小解这两个词。头一个读做捡角，头前讲到这个意思就是讲一个人无路用、无出脱。又有一款讲法，就是因为请劫用的茶是线，用剩的等于涂骹，去捡这个茶角啊，就是无路用。第二个词读做捡肉油啊，这是捡人剩的，或者是趁人咧相拍嘛拍惨落，或者是讲甲人捡稻啊买的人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甲做伙。譬如讲，家己唔认真打拼，敢想要捡肉油啊，这款人就捡角，无可能会成功。今仔日小解这一日读做捡，提供给观众朋友来参考。